嗨，我是姐夫，大家好，今年快过完喽。每年到了这个时候，就开始有越来越多的聚餐的机会。当然，这是为了趁这时候联络人与人之间的感情。毕竟，为了事业，为了生活，还有学业，大伙都忙了一整年。通常我们聚餐，大多找一间餐厅吃吃喝喝，然后屁股拍拍，各自回家。这样的方式很方便，但是你们会不会觉得这样的聚会结束之后，好像有点淡淡的失落，好像少了些什么？是什么？觉得说不上来。姐夫蛮喜欢国外家庭聚会的方式，亲朋好友在家里一起弄一些东西吃，有人带酒，有人带菜，感觉起来真的很温馨，气氛也很好。姐夫也想来尝试一下。接下来，姐夫想要分享几道菜，姐夫会找几个老朋友一起分享。这是个大工程，应该没有办法用一支两支片来呈现。想知道姐夫要弄什么，请持续追踪姐夫的频道哦。先来，钱有可以。是，现在饭店是免费。是啊，对啊，对，免费参加。那个地瓜很好吃哦，地瓜真的很好吃。刚小朋友的。哦，还没有。对。我们先。哇，我们要在饭店要花多少钱才吃得到？可是要喝培用的蜂糖，还是直接喝的呢？我们来弄。蜂糖。松饼用的蜂糖。我想要做这个东西，那你去。我不要用这个牌子。姐姐，你们一杯两个。今天弄的吗？刚刚的。刚刚要。好，我帮你装。今年弄的装蛮好，放蛮好的。可是我觉得还是有差异。你要吃什么？等我一下，我找一把刀子，一把刀子有。你想吃什么？那我刚分好。那你们去那边坐，你们坐小桌子。他那个刚刚那个盘面还没吃完。那我拿那个盘子啊。可以的吧？对啊。你把它给解决掉，